又双若着见列车霸座，霸座男叫嚣先坐有理，凭啥给后上车的让座。9月29日 K356 广州至重庆北又线霸座，是见列车途径武昌站，十旅客十票，上车找座位发现座位被占，网铺霸座男坚称自己从广州坐过来，先坐有理，不必给后上车的让座，且一直强调有理走遍天下无理寸步难行。同车厢的乘客告诉已经有5、6个人找他要过座位，但是他就是死活不让，他们都是要坐通宵的。最终列车长调解了将近一个多小时，霸座男才让了座位。 At Line 是 HCY 的 Line 列入失信人员名单，让他知道什么叫寸步难行。 At 我们有36第一次从知道霸座不犯法之后，大家都开始霸占了。 At Line and Cross 建议铁道路限制出行时间，放大几倍，搞个3年5年不让乘坐。另外把无座和有座价格调下。 at 爱闹的乔乔啦，就是处罚力度不大造成的。 at 西城楼阁10926664523将乘警和列车长列入失信人员名单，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做不作为，你怎么看。